十句话送给晚上睡不着的人。一，人其实不需要太多的东西，只要健康的活着，真诚的爱着，也不失为一种富有。二，想不开就不想，得不到就不要，难为自己，何必呢？三，对生命而言，接纳才是最好的温柔，无论是接纳一个人的出现，还是接纳一个人的从此不见。四，生活累，一小半源于生存，一大半源于攀比。五，人生没有绝对的公平，但是相对还是公平的。放在一个天平上，你得到的越多，也必须比别人承受更多。六，你永远不知道自己有多坚强，直到有一天，你除了坚强，再无选择。七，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不是你的不必强求，努力了，珍惜了，问心无愧，其他的交给命运。八，撑不住的时候可以对自己说声我好累，但永远不要在心里承认说我不行。九，知世故而不世故才是最善良的成熟。十，生命中有很多事情足以把你打倒，但真正打倒你的是自己的心态。